Nobody can resist me. 姐妹们，春夏穿辣妹装、露肩装，最怕什么？胸型松松垮垮不自信，又闷又厚，勒到不能呼吸，肩带外露超尴尬。母乳2次，现在又怒生2个 cup 的过来人，太懂这种痛了。穿衣好看的秘诀是什么？重点是内衣。胸型不好啊，就穿什么都不好看。从这样到这样，只需要一件猫人杯气垫内衣。都给我来试试。它这里是反重力的 W 型软支撑，双重承托，但是那种就是温温柔柔的托住。侧面呢有提托线，腋下呢还有双排鱼骨条，一提一拉，副乳就收得干干净净，告别下垂外扩，就穿上尽显自然挺拔。自带柔光滤镜的圆润胸型，这不就来了？面料是这种滑溜溜的，而且弹力是很大的，穿上像被云朵软绵绵的包裹住，没有啥束缚感。推垫呢还有超多透气孔的，上次穿它去很热的海边也完全不会闷汗。最妙的一点就是它是那种一片式无痕的，后背呢就是还是深 U 的，穿修身的衣服呢就都不会有尴尬的压痕，而且呢承托力也很 nice， 就是我去海边呢各种跑跳呢都不会跑背，这一件内衣就可以轻松 get 春夏多风格辣妈。分享这几个超实用的肩带调整小 tips，3个多种穿法，姐妹们拿去不谢。讲真的啊，就春夏还是喜欢穿有肩带的内衣，就有型又踏实。毕竟作为母乳过2次又提升了2个杯的我来说啊，深知地心引力的威力。